来，这里站好，仔细听哦。我连它的原理都会跟你讲清楚哈，所以同学，我们不只是学它的结论而已，结论当然要记下来。那等一下我会问几个重要的问题哈。好，首先呢，来同学，假设坐标平面上有一个 P 点，它的坐标叫做 SY。好，然后现在我把这个 P 点呢，以什么东西？来，以原点为中心。来，这个换个颜色笔来写哈，以原点为中心。好，那这边跟同学说明一件事情哦。同学，当你在做旋转的时候，你应该知道，任何的旋转一定会有一个旋转中心。那我们在数学里面如果没有特别强调的话，我们的旋转中心一般是设定在坐标轴的什么点？原点。如果它没有特别讲，那我们一般是设定在坐标轴的原点。好，那我现在把这个 P 点呢，以原点为中心，然后怎么样？逆时针。来，注意哦，我现在讲的这个旋转矩阵哦，是把这个 P 点以原点为中心，来逆时针旋转西塔角。哦，谢谢你，这是天使，快点。老师，你都没说过我是天使。不要气笑嘛，这种年轻热死了。好，来，各位你仔细听哦。我现在把一个 P 点哦，以原点为中心，逆时针旋转西塔角，得到一个新的点坐标叫做 P prime。它的 S 坐标跟 Y 坐标叫 S prime Y prime 哈。那么我们会有底下这个结果，这个结果，同学我告诉你哦，你要会证明哦，不是只有记下来而已。那么来，这个结果是什么呢？这个 S prime Y prime 的坐标，我们可以证明。来，它会等于这样啊，好热。OK， 来，同学你把这个写上去哈。来，你听到？这个 P prime 的坐标，它可以写成一个旋转矩阵。同学，这一个我用橘色粉笔画底线的这个部分哦，这一个二阶方阵它就是一个旋转矩阵。好，把原来的这个 P 点乘上旋转矩阵之后，就会得到 P prime 的点坐标。那你观察这个旋转矩阵的结构，同学它结构其实很简单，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哦，它的主对角线的元素都是谁？注意哦，都是 cosine theta。然后其他的这两个元素是不是刚好差一个负号？一个是 sin， 一个是负 sin。那请你注意哦，当你是逆时针旋转的时候，你知道你的负号应该在它的右上角，这一件事情你要记下来。好，负号会在右上角。当你是逆时针旋转的时候，负号会在这个右上角的位置。那当然我们要解释一下它的原理啊，总不能叫你背起来就直接用，对不对？你一定要知道它是怎么来的。好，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好，那它的原理哦，我们来说明一下哈。来写一下，它的原理其实只有用到简单的三角函数，然后搭配一点矩阵的概念就可以了。来，我们画个图就可以。好，我讲一个比较简单的情况哈。好，原点在这里 ，O 点是我们的原点。好，这里有个点叫做 P 点 ，P 点的坐标叫做 SY， 可以吗？好，假设 P 点在这里，那现在我把它逆时针旋转西塔。其实同学我们三角函数学过，这个 OP 线段长度我们会令它叫做什么？叫做 R， 对不对？好，这个 R 是个正定数嘛，是个正的数字。好，逆时针旋转西塔，那它会跑到来这边来，对不起。这样过来 ，OK， 这里这个是 P prime， 好，它的坐标叫做 S prime Y prime。那当然 OP prime 的长度也是 R， 因为我只是做旋转嘛，我没有做伸缩，对不对？我只是把它转一个角度而已。那它转的这个角度是谁呢？逆时针旋转这个角度叫做西塔。好，
这样子，可以吗？好，解释一下它的原理。好，这个 r 我写在这边。好，这个 OP 的长度叫做 r。好，那请问同学哦，我问你一件事情哦，我们三角函数其实学过吗？这个中边上一点 P， 往 S 轴做一个垂线。同学，这个地方，我们会形成一个什么东西？直角三角形，对不对？那我现在哦，假设这个 OP 哦，它跟 S 轴的正向，这个夹角，来这个夹角，我如果令它叫做谁？令它叫做阿尔法好了。我们在极坐标应该有讲过一件事情，同学，这个 x 来，你告诉我。x 它会等于多少？同学，这是个直角三角形哦，斜边乘上谁会得到邻边？是乘上 sin 还是 cos？ 哇，三角函数学过啊，斜边乘上 cos 是不是会得到邻边？那这个邻边就是 P 点的 x 坐标嘛，对哦。所以这个 x 它其实会等于 r 乘上 cos 的阿尔法。那这个 y 呢，就是 r 斜边乘上 sin， 是不是就得到对边？对吧？这件事情我们是清楚的哈。OK， 好，那请问同学哦，其实你的概念是知道的。同学，我问你 ，x prime 这一个点，来这个 s prime 哦，这个 p prime 这个点，来它的 x 坐标。同学 ，s prime 其实它是谁？告诉我，它是不是斜边叫做 r？ 来，请问你，它是 cos 的什么东西？阿尔法加西塔，对不对？对嘛，这极坐标。然后同学，这个 y prime 是谁 ？y prime 它其实是这个 r 再乘上 sin 的什么东西？阿尔法加西塔。好，先写到这边。请问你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应该是没有，对不对？没什么问题啊。好，那接下来你知道我会用到什么东西吗？合角公式。来，请看这边。那合角公式，相信同学应该都没有忘。来，同学。cos 的合角公式你还记得吗 ？cos 啊，负 sin， 对不对？所以 cos 的阿尔法加西塔，它就是谁？它就是 cos 阿尔法 cos 西塔嘛。负就是这边是加，这边就改成减，减掉 sin 的什么？阿尔法 sin 的西塔，对不对？合角公式大家很熟啊。好，来，这是 cos 的合角公式哦。来，同学，那 sin 的合角公式呢 ？sin cos， 对不对？所以这边出来之后会变成 sin 的阿尔法，乘上 cos 西塔，再加上 cos 的阿尔法 sin 西塔，这样好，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嘛？好，那没有问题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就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就把这个 r 怎么样？把它乘进来，可以吗？我们就把它乘进来。乘进来之后，来我看一下哦。同学，我问你哦，这个乘进来之后，这个 r 倍的 cos 阿尔法，其实它是谁？它是不是就是 x？ 所以这边这个 x prime 它就可以写成多少？来 x 的 cos 西塔，对不对？然后我看一下哦 ，r 倍的 sin 阿尔法，这个是谁 ？y， 所以减掉 y 的 sin 西塔。同学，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吗？就是我只是用极坐标嘛，然后用那广义角，然后搭配合角公式把这个东西写出来。来，同学，那 y prime 是谁？我们当然就是把这个符号把这个 r， 对不起，把它乘进去嘛。乘进去，我看一下哦 ，r 乘 sin 阿尔法是谁？这是 y， 所以这边会出现 y 倍的什么 ？y 倍的 cos 西塔 ，OK， 然后这边会变成是加上这里是什么 ？x 倍的 sin 西塔。等一下，这样写的话，x 的 sin 西塔好，可以。有没有写错？帮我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其实这样写哦，我觉得跟那边好像不能搭配，要怎么写比较好？这个 x 的 sin 西塔我们搬到前面去好了 ，y cos 西塔搬到后面来。不好意思哦，我这里改一下它的顺序 ，x 倍的 sin 西塔，然后加上 y 倍的
这个可以做一个整理哈，之后应该会变成这个样子。那其实你做出来了，同学，我问你一件事情嘛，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它的矩阵表示法就长这样，对不对？就像我们那个时候在解那个叫什么？2x 加 3y 等于5，有没有？3x 加4倍的 y 等于7。同学，这个是联立方程组嘛？联立方程组不是有矩阵表示法吗？它的矩阵表示法就是写出它的什么矩阵？系数矩阵啊，有没有？然后这边是 sy， 然后这边出来的是谁？是不是叫7？对不对？同学知道这个东西嘛？那这个东西就这个结构就跟它有点类似，有没有？对吧？然后你把它的系数矩阵拿出去，好，它就变这个样子，你听懂吗？好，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好，这个叫旋转矩阵。好的。好，所以你应该知道这个旋转矩阵的概念是怎么形成，可以吗？好，这个应该知道它是怎么来的，从极坐标来的。那其实我可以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哈，比如说，来我们看一个简单的例题就好，我们这个做个小小补充就可以。来，我来问同学一件事情。这个是 O 点，来，这是 A 点，好 ，A 点的坐标叫做3，然后这个地方，我看一下哦，这好像是一个联考考题，这样好，这个是直角，这一段跟这一段这样，所以这个连起来。然后要求什么？求 B 的坐标。等一下，我还有一个角度哈，我帮你把它标出来。这个角度是几度？45度。好，来，我等你好，来，我们把这个题目稍微的简单的来讲一下。我记得他这个考题啊，应该是我忘记了，其实我都不记得是学测还是指考，我忘记。他那个题目是这样说啊，他是说坐标平面上这个 OAB 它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然后 O 在原点 A 的坐标叫做31，然后问你这个 B 点的坐标，就这样。他说这个家伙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它这个角 A 是90度，然后问你 B 的坐标。那这个时候来，同学你看我这边 ，Hello 看我这边。同学，这个我要求这个 B 点的坐标，其实你可以怎么想？其实它这个不是单纯只有旋转哦。如果你把这个 OA 啊逆时针旋转45度，旋转之后你还要再搭配一个动作，要把它长度怎么样拉长？而且同学你知道这3段的长度哦，这个长度如果是1，这个长度如果是1，那这个斜边的长度是多少？根号2。所以这个题目它本身不仅有做一个旋转，它还有做一个什么动作？做一个伸缩的动作哈。来写一下好了，这个 OB 线段的长度，其实它会等于根号2倍的 OA 线段的长度。所以这个题目哦，在我们这个题目里面，它其实是旋转，再加上伸缩。好，旋转之后还要再加上伸缩。你可以想想看，如果是以前你怎么做这个题目？以前做这个题目，可能有些同学会去求什么直线方程式啊，好，然后要去解盈利或者用向量，对不对？那你如果会这个旋转矩阵，我跟你讲，这一题就变得超简单。来，请看这边，同学，这个 B 点的坐标，来，我要写旋转矩阵哦。请问同学，它旋转几度？45度。来 ，cos 45度是谁讲话？我啊。cos 45度叫2分之多少？根号2啊。主对角线都是2分之根号2，对不对？好，同学，那右上角要加一个负号哈，这个是负的 sin 45度，所以是负的2分之根号2。那这里是2分之多少？根号2，可以吗？然后你是针对这个 A 点的坐标来做旋转，来乘上31 ，OK 吗？好，这样可以好旋转。那同学，我这个题目不仅是旋转哦，旋转之后还要把它拉长。它拉长根号2倍，其实只要怎么样，在后面再乘多少？再乘根号2就好了。
对，把它长度把它拉长就可以了。所以这个题目就变超简单的。来，你看哦，我做给你看，第一列乘第一行，2分之3根号2减2分之根号2，所以变成2分之2根号2。好，随便啦，没关系。然后这个是第二列乘第一行，2分之3加2分之1，所以是多少？2根号2。没有算错哈。等一下我看一下有没有算错，太久没有算错。好，来，然后再乘根号2。OK， 所以这个 B 点的坐标应该可以很快就知道。来，这是多少？2呢？然后这是多少？OK， 这个 B 点的坐标你知道，对不对？好，这个 B 点的坐标就是20。其实这旋转矩阵没有很难。它原理你要懂哦，你要懂它的原理是怎么形成的，然后搭配矩阵的概念哦，去做一个思考，这应该不难写。好的吗？可以哈。好，那如果可以的话，我问同学一个小小问题：逆时针旋转的旋转矩阵会长这个样子。那你知道，如果我今天要让它顺时针旋转，那个旋转矩阵会长什么样？我写一个 key 好了，来，同学，我现在啊，反正这个以前都有学生会问，我就来说明一下。来，顺时针的旋转矩阵。旋转矩阵，我写英文好 ，matrix 好不好 ？OK， 好，顺时针的旋转矩阵。我插这边。那个同学，你知道前2天是什么日子？今天是24号，你知道22号是什么日子？真的有有够宅1995年，那一年我17岁。那个时候1995，然后那个时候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动画就出现了，叫《新世纪福音战士》。他的那个角色设定就是说，在2015年的6月22号，使徒攻击就是地球，攻击东京的某个地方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是人类跟使徒的开始有一些斗争。然后我那个时候95年那个时候我读高中哦，就跟同学现在年纪一样，我就想说，哇，2015年那个时候我都30几岁了我那一天使徒真的会来吗？我不知道。结果就在前2天。哇塞，真的是6月22号，真的。结果他没有来，使徒没来，真的。没有，使徒不是人。他说不是有隐形的方式。连他攻击的地方都没有出来啊。他说不定有来，是你不知道。最好是他有来，我不知道。你怎么知道他有来？来，导演看这边。来，看我讲一下。超宅的。啊，这个超宅。我说宅出来。看这，哇，又会讲话了。顺时针旋转西塔，同学你用反面思考啊。顺时针旋转西塔就是逆时针旋转的负西塔，所以来别想成逆时针。好，我教你这样简单的想法了，好，不要再证明一次哦。逆时针旋转。可以吗？好，比如说顺时针转30度，其实就是逆时针转负30度，好，就是这个想法。所以这个时候逆时针的旋转矩阵你知道，那顺时针的旋转矩阵你会发现啊，就是把它的西塔改成多少？负西塔就好了。所以你看哦，你就把 cos 西塔改成 cos 的什么？负西塔。来，这里改成 cos 的什么？负西塔。来，这里就 sin 的什么？
负西塔，然后这里就是负赛的负西塔。哎，这样写可以吗？对不对？这个就是顺时针的旋转角啊。你说什么？哦，你说那个同介角，那最后结果会一样。好，最后结果是会一样的。来，那你仔细看这边哦，同学，这个东西哦，我们学三角函数的人都知道，同学 cos 会把负号怎么样？吃掉，这个叫吸收性。所以 cos 负西塔其实它就是什么？它其实就是 cos 西塔，好 cos 西塔。可是同学你知道 cos 会把负号吃掉，那 sin 会把负号怎么样？吐出来，所以这个负号可以拿出来嘛？好，这个叫做负的什么 sin 西塔，对不对？然后负号拿出来，负得正，这里变成什么 sin 西塔？哎，那这个时候你就发现一件事情，逆时针的旋转矩阵跟顺时针的旋转矩阵差在哪里？一个是右上角有负号，一个是什么？左下角有负号，差别是不是在这边？而且其实同学，如果你观察力不错，其实你会发现一件事情。顺时针的旋转矩阵，它其实是逆时针旋转矩阵的什么东西？你知道吗？是它的反矩阵。来，这个是负sin，来，这个是sin，这个是它的反矩阵。刚好它们两个互为反矩阵。那互为反矩阵其实这也非常合理啊。你知道为什么互为反矩阵非常合理吗？比如说，来，同学你看这边。这个，这个要怎么讲？比如说，来，同学，你看这里哈，这个 P 要转到 P prime， 对不对？我假设这个旋转矩阵叫做 A 好了，我们把这个旋转矩阵哈来乘上 P， 是不是会得到 P prime 的坐标？你懂我意思吗？来，同学，那如果我要来问你哦，这个 P 逆时针旋转西塔是不是得到 P prime？ 那这个点怎么得到 P？ 顺时针旋转什么？西塔。所以这个时候，你告诉我这个 P， 它其实就是谁 ？arc A 再乘上什么 P prime， 你懂这个意思吗？它有几何上的一个，它可以做几何上的一个结合嘛？我逆时针转过去有没有？那我是不是可以顺时针怎么样转回来？所以我把这个 P prime 乘上这个逆时针的旋转矩阵的反矩阵，它就变成顺时针转，就从这边再转回来。听懂我的意思吗？好，了解哦。这个有关于旋转矩阵其实这个不会很难，好，给同学多一个工具。好，以后你要做旋转跟伸缩，可以透过它来做执行，好，可以透过它。好，那我们就先到这边，可以。